诗篇第146篇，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！我的心神啊，着称赞上主！我一生要称赞上主，我活的日拢要唱歌称赞我的上帝。毋通倚靠君王，毋通倚靠为死的人，因袂当帮赞。因一个断气就归土，因的计划伫迄日就落空。靠仰顾上帝帮赞的人，真有福气。上主，因的上帝是因的仰望，伊创造天地海，嘛创造其中万物。伊永远信实，伊为着受枉屈的人伸冤，伊赐食物予枵饿的人。上主透放受关家的人，上主互盲人画看见。上主扶起受压制的人，上主疼惜义人，上主保护出外人，扶持孤儿寡妇，伊互歹人的路行袂通。上主为永远做王，世间啊，你的上帝为代代做王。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。